江江江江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熊绅士，价值1400元的顶级水彩，银色金属重搪瓷盒，36美丽蓝蜂鸟，开箱评测，快去点赞呀，快点关注呀，耶！在开箱之前呢，小熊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美丽蓝蜂鸟这个颜料呢，属于顶级水彩，最高档。顶级品牌意味着什么呢？那就是好贵，对不对？那么今天呢，咱们就来试试它香不香。相信很多小伙伴呢，像小熊一样，刚开始听到美丽蓝蜂鸟这几个字的时候呢，肯定会以为这是一个美国品牌，但实际上呢，这个品牌是源自意大利的水彩品牌，很多的国际知名水彩大师呢都是使用这款颜料。然后呢，今天咱们这款呢是银色金属重搪瓷盒套装，36色的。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盒子和平常的颜料比较不一样，它这个盒子呢外面是一种磨砂质感的这种金属，然后里面呢大家可以看到啊，一打开会有这么一个小色纸，这个色纸呢是康颂的啊，还是比较高级的。然后盒子内部呢是一种重搪瓷的工艺。那么再次强调一下，小熊绅士开箱评测用的产品均为全新正品，也就是我手里的是什么样，你们买到未必是这样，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意大利的这个传统艺能啊，那就是不拘小节，所以说这个颜料呢，不同的批次它会有不同的这个色彩搭配的调整。所以说大家入的话，里边的配色呢可能会跟我一样，也可能会跟我不一样。接着呢，咱们介绍一下这个盒子内部，对不对？这种水彩盒子啊是特别昂贵的。我跟大家讲一下，现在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把上盖掀开了，然后上面呢有四块调色的区域，这个区域的手感呢和平常的这种水彩盒子不太一样，它手感是一种像磨砂雾面的那种效果，对不对？并不是那种光滑的质感，无论是手感呀还是这个分量都会略显高级一点。然后下面这一块调色区域呢也是一样的材质，一样的这种喷涂工艺。打开盒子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啊，36个色块就像是糖果一样整齐的排列在这里，非常非常的漂亮。这个东西吧，它的定价就很奇怪，对不对？12色的要800多，24色的呢只比12色的贵了300块，而36色的只比24色的贵了200块。聪明的小熊用幼稚园大班教的数学算术法简单的计算了一下，还是36色的划算吗？打开盒子之后呢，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啊，我发现这个盒子中间呢有这么三根支撑的支撑杆，对不对？这三根支撑杆呢也是金属的，然后同样的这个喷涂工艺，然后支撑着这个颜料的上半部分。这样的话呢，这个颜料就像一个个小猪圈一样，这个颜料就像一只只小猪钻进去了之后呢，吧唧把上面这个围栏一围上，谁也跑不出来。然后呢想换哪个的时候呢，直接把它给拿下来换出来，非常方便，对不对？接下来呢给大家拆开看一下，这个呢是半块装的颜料，每一块颜料呢就像一个小糖果一样，大小呢大概是1.5毫升，也就差不多指甲盖大小，这一个小糖豆就是一天伙食费啊。然后呢我就发现，这里有个很有意思的一个小细节，这个颜料居然可以一排一排的抽出来，就是可以一排一排的拿下来，好高级啊，这个做工太绝了。10分钟后，他喵的，我翻车了，这破玩意儿是一体的，不能拿下来。然后我这个让我给弄断了，一个小小的意外让我这个原本不富裕的家庭更是雪上加霜啊。然后我也没什么趁手的胶，我就只能拿502在底下涂一涂，看看能不能把它给重新再粘上。我一开始还说这么贵的东西我一定要好好的珍藏，没想到我这开个箱的功夫我就把它给搞坏了，太心疼了。各位土豪们啊，如果你们入了之后啊，千万不要像小熊我一样这么手贱，对不对？试着去抠一下这一排一排能不能拿下来。
那么外包装介绍完之后呢，咱们还是和往常一样，先呢给这个所有的颜色做一个小色卡，对不对？这个颜料呢一共是36个颜色，那他送的这张小色卡纸呢其实是有点小的，对不对？施展不太开呀，所以说咱们就紧凑着这么一个一个试试。那我一上笔我就感觉出来了，这个颜料怎么说呢，没有花钱的不是，对不对？贵，哎呀，就是香。你们通过现在这个镜头里画面应该也能感受到啊，随随便便涂了这么几笔，哎呀，这个效果已经是非常非常的好看了，对不对？无论是扩散性啊，还是这个颜色的效果，简直就是360度无死角，对不对？还是那句话啊，便宜的话剧它追求的呢是性价比，对不对？那有的话剧它可能啊只有100块钱，但只有200块钱，但是呢它却有这个300块钱、500块钱的水平，对不对？这叫性价比突出。那像这种千元以上的这种水彩颜料了，就没有说是好不好的问题了啊，它就是你喜不喜欢的问题了。上到这个价格的东西了，它就只有好，好，好，贵，贵，贵。大家对比选择呢，也无非就是啊，你喜欢这个颜料的颜色呀，或者说喜欢那个品牌的特性啊，或者喜欢 A 品牌的这个历史底蕴啊，或者 B 品牌的这个颜料名字比较戳你啊，对不对？无非就是这些区别了。然后现在呢，把第一排的颜料和第二排的呢基本上都差不多试了一下，然后第一排的这些黄色啊，我感觉会不会有点太多了呀，怎么一整排全是黄色？说真的，你们从镜头里可能感觉更不明显啊。我画的时候呢其实挺懵逼的，我就在想，嗯，这第一排的这些颜色怎么都这么像，难道有很多是重样的吗？但是我又仔细检查一下，他们之间或多或少都会多少的有那么一丝丝区别。然后现在看起来呢，第一排的这个倒数第四个那个黄特别特别的好看，然后再就是呢第二排的这个第三个的那种有点偏樱花紫的那个颜色特别漂亮，然后再就是呢第二排中间的那个绿啊，非常非常透啊，这就是一块全透明的绿，我已经很用力的取色了，但是它就是只能画这么淡。然后它旁边的那个青绿色呢也非常漂亮，非常的鲜艳。然后再往后呢，那个有点发黄绿的那个颜色和旁边有点发墨绿的那个浅色，那两个也是特别特别透的颜色。然后再就是第三排头几个的那个蓝，简直了，太好看了，对不对？然后第三个和第四个蓝呢也是像那个绿一样透明感特别特别强，非常好看。接下来呢我就帮大家测试一下这款颜料的实际效果，对不对？首先呢咱们和往常一样，还是先试一下混色，然后呢晕染、扩散、叠色，然后滴水效果、滴墨效果等等等等。第一个呢咱们先试一下混色，我挑了一个蓝紫，然后中间呢给它一衔接，咱们看一下它自然过渡过来之后会是什么样子。接着呢咱在旁边试一下三原色的混色效果，来一个红黄蓝的混色，看看它们之间的衔接会产生什么样的效果以及自然程度。接着呢咱们试一下这款颜料最精彩的部分，试一下它的扩散效果。来，一笔水上去，我的天哪，我疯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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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一不小心甩了滴水上去，就连失误也这么美吗？刚才呢是干笔抹水扩散，接下来呢咱们挑了一个蓝色试一下在水里它自然扩散的效果会是怎么样的。哎，真的这些东西吧无需多言。来，下一个项目，咱们试着呢在这个纸上画一块颜色，然后呢用这个清水试一下往里面点上两滴水，看它炸一下水花自然产生的效果会是什么样子。接着呢咱在上面涂上一笔紫，一会儿呢试一下叠色。哎，这个时候我无意间注意到左上角的这两个混色的色块已经干掉了，哇，你们看看这个效果啊，真的是有点犯规了，对不对？然后呢咱在上面画了一笔黄色，往里面呢滴上了一点蓝色，来试一下它的这个
颜色之间的点色融合会是什么样子。下面这个紫色的小方块干了，咱们用蓝色试一下它的这个叠色以及它的透明感如何。哎，大家可以看到啊，它透明感是特别特别透的，然后叠色效果呢也挺不错的。然后咱们试一下它的易修改性。嗯，我画上一笔之后用这个卫生纸一吸，然后一抹水，哎，居然一下子给抹没了。也就是说这个颜料它的修改性挺高的，也就是说你在画画过程中一不小心哪一笔画错了啊，然后呢你及时的用纸巾去吸掉的话，是基本上不会产生太大的痕迹的。这个呢一般来说这些透明度比较高的这些水彩品牌呢都是这样子的。然后下边呢又试了一个橙和红的一个叠色效果，现在呢基本上所有的颜色都差不多干了，大家可以看一下整体效果。总结来说就是真香啊，尤其它的扩散和它遇水自然产生的这个痕迹，简直就像是在帮你画画一样，对不对？然后整体的颜色呢也是非常好看的，最大的缺点就是贵呀。这呢为了帮大家测试一下这个盒子的可清理性，现在这盒子上差不多几十块钱的颜料啊，小熊我不要了，对不对？我抹上水给大家试试这个盒子好不好擦。简单的试了一下啊，还是非常非常容易擦洗的。但是呢平常小伙伴们用的时候呢尽量还是不要老擦这个盒子，因为这个之前调的颜色啊，你在下次调色的时候可以把它们混合一下做高级灰来使用，能给大家省下不少调色的时间。接着呢为了怕搞混了，我在这个色卡上呢照着这个盒子上的字儿啊，我给它写上去，对不对？然后这样的话好看一点，对不对？好看一点，毕竟小熊我也是一个精致的猪猪男孩嘛，对不对？这种事情嘛并不是只有你们小姑娘才会干的啊，小熊我也会这么做的，没关系的，不丢人啊。哎，不过我这个字儿啊歪歪扭扭的写的是真的丑。最后呢咱们在这个试色纸的空白区域呢简单的摸个鱼，画一个小萌妹啊，画个小姐姐，随手画两笔啊，也算是给这个颜料开开光，对不对？顺便呢给大家做一下最后总结。对于这种顶级水彩来说呢，我认为啊购买的人群基本上大多都是比较了解水彩的人了，对不对？同价位的选择呢我感觉其实更多的呢是偏向于个人的喜好。梅兰蜂鸟重搪瓷套装这款颜料呢，做工精致且富有灵巧设计的这个盒子呢，配合上这个饱满的色块，对不对？还是呢比较讨喜的，一打开呢就感觉有惊喜。而这个颜料的优点呢，神一样的扩散性，通透的质感，再配合上艳而不妖的色彩，上手的感觉呢第一体验一定是非常震撼的，对不对？缺点嘛也得总结总结。第一个问题呢就是它的配色啊并不是每盒都一样，而是有这么几个合理的搭配。意大利人嘛他就是不拘小节，有可能呢就给你调整调整色号，对不对？小熊我呢还算运气比较好，所以说正好我喜欢用蓝紫黄色，不太常用绿色，所以说这一盒配色呢正好对我胃口，就像开盲盒一样。再一个缺点呢就是贵呀，是真的贵。12色的呢要800多，36色的呢要1400块。虽说这个东西啊，任何东西到了顶级这个级别就没有什么性价比可言了。好归好，但是呢这1400块钱的这个价格真不是一般人都能够接受的。前几天呢我还抽奖送了大家一盒12色的，肉疼了好一阵呢，对不对？最后总结一下，这款颜料呢我认为并不是有钱任性你就一定得买。而且呢我其实挺不建议新手去入手的。为什么呢？因为我感觉如果是个新手去入手了这款颜料的话呢，会太过于依赖它强大的自我产生的效果，无论是它的水痕呀，它颜色的融合呀，包括它的水花效果。那当一个小伙伴过于依赖这些效果之后呢，往往呢就会忽略掉基础练习来提高自己的技术了，对不对？所以说我虽然觉得它好，
但是呢，我给大家建议就是一定要抱着认真画画的态度，不然呢你真的感受不出来的。就像我在纸的右边随手画的这个小姑娘一样，虽然说还挺好看的，效果也挺不错，但是呢真的发挥不出这款颜料1%的实力。但是当你认认真真用它画画时，画完之后你就会知道它是真的香啊。那么这就是本期开箱评测的全部内容了。视频制作不易，伤财又费力，希望小伙伴们可以长按点赞三连支持一下。当然如果喜欢我的内容或者喜欢我的话，可以点一下关注，谢谢大家。那么咱们下期再见，祝你早安午安加